你看你这料子，你自己想想去哪里收这么好的料子？你看都是。哎，这段时间有没有去那个云南啊？我前段时间去了趟平州，哦，好不好哥？啊，这份材料厚实大件，种水也不差，三色色彩的组合更是难得一见。有朋友私信王老板你好，之前看你给别人做的关公牌让我很心动，心里直痒痒。哎呀，最近终于下定决心想找你请一个关二爷的小摆件回去，预算2万左右，料子希望有特色一点，谢谢。摆件是吧？没问题，我给你研究一下。在与朋友商量之后，我们决定在设计上突出材料的优势，巧妙利用红肥部分，刻画出一条降龙。